老板你好，我要一个10个鸡蛋的煎饼果子，4个鸡蛋，可以做不？你确定？对呀、我摊子都快被你玩坏了。是经常有人这么做吗？有，刚刚还有一个做强蛋的，还有做那个火鸡面的、螺蛳粉的、加雪糕的，还有加板栗的，还有加那个特别大的鸵鸟蛋的。最深刻的一个是他疑难杂症过来找我治病的，病的是吧？是的。人才啊！这个一面得煎5个是吧？嗯，6个了啊。哇，这个好看哎8个了啊。好的。几多菜都没得吗？那这个有不？这是9个，这是10个。这个好好看啊！加一个里脊，加一个培根，加一个火腿啊！完美。老板这几个蛋呢10个蛋，谁点的？这刚做完月子。这你都知道了。我这个10个鸡蛋呢是多少钱啊？30块钱。好的。好，谢谢哥。嘎嘎好吃。